你考上了清华，他考上了北大，我考上了地瓜，香香甜甜好吃的烤地瓜，想吃烤地瓜，快上车，带你一起去烤地瓜。这原本应该是个水池碰碰船吧？你看这个位置，嘿哦，今日人袂少哦。废物利用也不是废物利用，就是废弃的游乐园，然后拿来给人家钓鱼、打生存游戏，然后还有给人家拍那个就是废墟风，有一些人喜欢那种废墟风，这个好像蛮有名的。然后进来的门票是一个人200块，随便你爱干嘛就干嘛，很妙。今天玩起来应该蛮好玩的，人不少，场地在那一边，那个土坡过去那一边。有个东西在这里。今天我也是在一个聚集一个。这里都可以打，这根本打不到啊！这边都可以用。啊，请问咱敢无限制场地？就是咱今日人较少啊，算偌宽安尼，还是拢开？哦，这会较迄饭无？今日是算这个这尔。哦。哎。这里，从这里。今天下面不开，只开这边就够大了，因为这边就算狙击枪那么远也打不到。这边都可以，这个场地应该可以开放个200-300人来打都可以。我们要准备开始了。大家都累了，现在体感温度42，
很多人都拿着推车，很方便。